但是以我目前看起来这几个指标，我们会认为在当地可能是因为这个 COVID-19 的一个个案太多了，那他在个案的诊断还有死亡这个人数上面的估计上面都有低估的情形。然后请问一下说哈萨克这个不明原因的肺炎，我们现在认为它应该是新冠肺炎吗？我们推测啦，也无法证实，但是就是要可能就是要几天之后有人看有没有他们当地的官方再继续这个去调查去证实，或是世界卫生组织这边有去调查，对，这才有办法证实。那世界卫生组织有没有收到哈萨克官方的这一些所谓不明原因跟所谓的那个新冠肺炎的统计数字呢？其实他们是有对外讲的，那这个中国的大使馆他们其实只是从他们官方对外讲的讯息里面截取这些讯息对外讲而已。这些刚刚讲的那个所谓的有一今年到六月有1772例的肺炎死亡个案，这其实都是他们哈萨克官方对外讲的数字。那想要请问一下庄副，就是说刚好特别提到七月一号他们的通报改变，那他们之前跟现在的改变为什么会有通报的上的不一样的改变是什么？那七月一号突然跳上去跟这个通报的定义是不是有不一样有关？对，他会突然跳上去，他通报定义不一样啊。所以我若没记错，他是说把以前无症状感染的个案都把它加进去，所以等于是以前他们可能有验到无症状感染都没有算进去，然后后来他直接整个一起算进去。请教一下，有关于当地的这个疫情持续的上升，还有他们的检验量能不足，跟我们判断他的不明肺炎其实基本上是新冠肺炎的关联性在哪边？都是这张图啦，你从这张图表示说他从七月一号之后似乎他们的一个检验的量能这边，或是说他的检验，事实上可能个案非常多，他们只带就是只能挑着做啊、哦。那再来就是这个个案也是一样，就是说他们个案数就是有突然这个很对数的一个上升啦、啊。那当这个个案有个对数的上升的话，那还可以看到说他们的死亡数也是被低估啦。大家知道就是说就是一个国家的公共卫生如果要如何去把这个病人的死亡，就是说有可能这个病人很快的死亡，但是他因为没有检验，所以没有被认定为这个疾病啊、哦。所以像这一类像可以看到说哈萨克在当地可能有一个疫情造成一个很大的疫情，那是不是因为造成他那个当地的医院的可能诊断治疗这个可能都不够，那很多可能死亡的一个个案都来不及诊断，所以你可以看到他的也有可能是因为这样造成他的一个死亡致死率也会下降。所以不做他不太可能是新的一种的病毒，譬如说会新的哈萨克病毒，它还是有可能是在现有的这个病毒里面，对不对？当然你说的也是有可能啦，这当然是要调查出来才会比较有最后确认的结果啦。但是以我目前看起来这几个指标，我们会认为在当地可能是因为这个 COVID-19 的一个个案太多了，那他在个案的诊断还有死亡这个人数上面的估计上面都有低估的情形。